大红哥哥。真是你呀、啊！我的天哪，你怎么背这么多东西啊？这啥呀？是喂牛的。喂牛的，怎么这么多呀？冬天下雪的时候，雪花白色一片的时候，囤着拿来喂牛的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你放下来，我帮你背，快点。不用不用，放下来。这个又不重的。哎呀，快到家。你放下来呀、啊！快到家了，你跟着我就行了，大红哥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你背这么多。哎，小心点啊！哎，这小姑娘真的，放这儿吧，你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哎呀，累坏了吧？还好。哎，傻姑娘。哎呀，这得有多少斤啊，你？应该没有多少斤吧？我的天哪，真背这么多。差不多一百来斤吧，就一百来斤啊！哎呀，辛苦了啊！不辛苦。我今天上来是跟你商量个事儿，阿牛。什么事呀？就是大鹏哥哥想邀请你去成都玩一趟，可以吗？成都啊？啊，对，去玩个两三天回来嘛。我没有时间，我要干活的嘛。没时间呐？对。挤不出来吗？很多事情要去忙，没时间去。有机会的时候咱们一起去嘛。行吧，那行吧，那你看大鹏哥哥周末的时候带你去城里面给你买套好衣服好不好？你看好衣服，对，现在的小姑娘跟你一样年纪的都穿的那么漂亮，穿着裙子，对不对？咱们小阿牛也得穿，是不是呀？哎呀，不用，我穿好衣服的话马上就弄脏，我觉得穿我这些挺舒服的。哎呀，你别跟大鹏哥客气好不好吗？没有啊，你之前帮助了我那么多事情，我怎么好意思让你又给我买衣服这样那样的呀？好了好了，别跟我客气了，先去回去喝口水吧啊！行，走走走，快点，咱们先回去喝水吧。哎呀，先放这里，等一下再来。我的天哪，这都有你体积的几倍了，阿牛！我能背得动的。走吧，走，来，大鹏哥喝水。哎呀，你先喝吧，背这么多东西累坏了都。慢慢喝啊，别噎着了。哎呀，小阿牛，嗯，以后别背这么多东西了，好不好？你当真以为自己是头牛吗？这个又不重的，我背得动的。你看别家的小姑娘在你这个花枝招展的年纪都在享受着美好的生活，你一天到晚都在山上背这么重的东西，比你体积还重，哪天把小身板压坏了怎么办呀？小阿牛，大鹏哥哥怎么了呀？谢谢你一直以来对阿牛的关心和照顾，阿牛会越来越好的。再爱的会亏欠，又期待会相见，天会晴，心会暖，阳光在手指间，童话剧情上演，在某天再一次遇见，我们的脸一如从前没变。